你知道我国的国鸟是什么吗？1782年，美国为了保护本国独有并且濒临灭绝的白头鹰，将其定为了国鸟。随后，世界各国纷纷效仿。截止现在，全球已有120多个国家确定了国鸟，比如日本的绿雉、韩国和朝鲜的喜鹊。那我国的国鸟到底是啥呢？在此之前，表哥想先科普一下老美的国鸟白头鹰。白头鹰又名美洲雕，属于大型猛禽。成年的海雕体长可达1米，翼展2米多长，十分霸气威猛，可以说与美国在国际上的地位非常吻合。影视作品中经常能听到它霸气的叫声，但其实这是宏伟狂给配的音，因为白头鹰的叫声实在是太弱鸡了，连老美自己都听不下去，就不得不伪造白头鹰的叫声。它真实的叫声是这样的。更搞笑的是它的走路姿势，不愧是外强中干的鹰将。话说回来，很多人以为我国的国鸟是朱鹮，毕竟小学语文课本上就有关于它的课文。然而，朱鹮也只是差一丁点成为国鸟。从国家层面上来讲，国鸟和国花、国旗的意义类似，代表了一个国家的民族和精神。经过投票选举，我国的朱鹮、丹顶鹤、绿孔雀和红腹锦鸡在诸多鸟类中脱颖而出。但为何迟迟不把国鸟确定下来呢？先来说说朱鹮，这种鸟类十分的罕见，甚至比熊猫还珍贵。60年代一度被认为已经灭绝，但经过中国科学院动物研究所的鸟类学家跨越9省区，行程5万多公里的努力下，终于在1981年发现了陕西的7只朱鹮。经过严格保护，如今已繁殖到7000余只。朱鹮被确定为国鸟的呼声很高，最终没有确定的原因是因为它的拉丁学名被译为日本的日本鸟，这显然是不符合国人的标准的。讽刺的是，日本的朱鹮其实早已灭绝，现在存活的还是从我国高价引进。跟朱鹮有相似处境的还有丹顶鹤。作为中国古代的神鸟，丹顶鹤一直以来都备受世人喜爱，代表着高贵和长寿，成为了仅次于凤凰的神鸟。不仅如此，它还是百鸟中的超级大长腿，可以脚踹白头鹰，单挑3虎，十分威猛。种种表现都让人忍不住赞叹，这不就是我国的国鸟吗？在诸多呼声下，林业局也将丹顶鹤作为唯一选项提报，但很可惜，最终也落选。它的英文和拉丁文翻译过来都是日本鹤的意思。我泱泱中华怎么可能会将日本鹤列为国鸟？我国的国鸟真的没有被选举出来吗？其实不然，除了丹顶鹤和朱鹮之外，还有2种呼声较高的鸟类，就是绿孔雀和红腹锦鸡。顾名思义，绿孔雀全身都是绿的，当然了，头发也不例外。作为我国的濒危动物，存活的数量不足500只。为了保护绿孔雀的栖息地，一度逼停了投资了10几亿的嘎洒江水电站，而这都多亏了大学生顾伯健，不然现在的绿孔雀也只能出现在教科书上了。2001年，世界大学生夏季运动会上，各国要求将国鸟印在入场的展示台上。我国虽然没有国鸟，但也确定了代国鸟，这就是红腹锦鸡。这是我国特有的物种，长得十分华丽，五彩斑斓的羽毛覆盖全身，自古以来就是文人骚客称赞的对象。唐伯虎题诗：血染关头锦作翎，昂昂气象羽毛新。大明门外朝天客，立马先听第一声。除此之外，凤凰的原型也被认为是红腹锦鸡，不仅在文化上符合，红色等特殊符号也吻合国鸟形象。更有人认为，中国的地图本身就像是一只大公鸡，红腹锦鸡是当之无愧的国鸟。或许如果它的名字是凤凰，恐怕国鸟之争早就尘埃落定。关于国鸟的争议目前还在讨论中，您觉得哪种鸟最适合当国鸟呢？